国语有声善书。一赤拱横唐善书，因果并相印证之心注解，主注仙佛为观世音菩萨。观音菩萨降，概论，众生处在末法时期因果大清算中，却常有眼见或耳闻旁人不知修行，却也平安无事，自己虔诚顶礼佛圣，更加精诚修行，为何坎坷不顺，欲解此惑，无先阐述一个重要观念，命成与因果讨报。何谓命成？语有云，未先注生，先注死。命成即个人自呱呱坠地时，乃气死亡之日，全部过程之种种际遇及起伏。然则此际遇及起伏由何而来？素自明思定案发交十殿转轮之际，你一生的际遇及起伏已注入此一生命体，当然并非巨细靡遗全部登注，但是大事如富贵或贫贱或田产子息灾劫等均有注成，而其所依据并非单一因果事件，而是累世间善缘恶业等等加以累积，达到名律单一事件，如得财富或贤妻或孝子等等，当然相对者即是喘运灾劫等等。简言之，命成所发生之大事属累世业缘而铸成，因果讨报乃属单一事件，乃累世中侵害无辜之受害者于明思深控严君审断而发之讨报，故在人之一生间有人甚频繁受冤亲讨报。此一观念之厘清，应有助于众生不平之心。但是命成好坏是众生各自累世所积造，且已注入命相，必要面对，较难转还。但是因果冤亲之讨报，当下众生若能众善奉行，广为行造善功德，却可消弭于未缘熟。若已发生讨报，则亦能注意大化小，小化无，愿诸善众有缘深思而言味。各位善信大德您好，由于天时紧急，应赶紧行善度众，以弃天心。一赤拱横唐有为心宗弥勒道场千佛墙五度母转经轮，期望众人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。相关资讯可至一赤拱横唐网站详阅。喜欢影片记得按赞或分享，可以让更多人知道上天的用心。记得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，未来会随时公布新的影片哟。